念篇课文吧，家人们，给大伙念一下子啊。好了，那个时候敌军和蚂蚁般悄悄包围了上来。一代目听到了紧急的军情后，放下怀里的二代目，那时候二代目还小呢，微笑的对夫人说：“把茶泡好，我一会儿就回来啊。”他来到战斗的地方，拿起机枪，像割韭菜一样，不一会儿就消灭了500个鬼子。这时候听到夫人金正树女将军的在一旁说：“你先停一下，留一些我打一会儿，让我也过把瘾。”这是主流的课文，家人们，主流的，就是已经就是没有任何逻辑，就这玩意儿。例如跟什么相似呢？就是天上那个月球啊，美国登完月海，从那之后就美国阿姆斯特朗登月了，从登月之后害怕了咋的呢？北方为啥害怕呀？不敢惹呀。课本里头写了，说是发现月球表面呢全是这个弹孔，其实说白了叫陨石坑，但北方一些学生也不知道啊，以为弹孔呢，他就那么讲，说是这谁呢？将军天天打靶，是一代目啊，是二代目啊？应该是二代目，小时候应该是天天练习射击打靶，全打到天上，这些给月球打的都是千疮百孔的弹孔。美国被震惊，发现了这个秘密之后，从此不敢得罪不敢得罪谁呢？这个将军一次，不敢得罪。家人们，太狠了。课文里头有，还有就是3代目将军，这个大伙都听过，去瑞士留学。滴去瑞士留学也得说一句啊，这是想看一看资本主义，批判性的去，就那个意思。滴过不了安检，于是乎脱了衣服再次检查，还滴，永远滴。后来终于发现身上没有揣什么钢铁的这些东西，这些物品原来是将军钢铁般的意志。哎呦我操，就这些课文啊，这真是，你说他们长大了之后，你说他们，你说能不成傻子吗？你们自己想。